举子们一看红衣大炮出来了，谁还敢往前冲？哗一声退归本队，一个个吓得颜色更变。赤法灵官一阵的奸笑，看见没？红衣大炮，常遇春，你总有天大的本领，你敢跟他对抗吗？尔等不再下马受俘，我可要点炮了，投降吧！这些军兵们也喊上了，快下马！再不下马，点炮了，点炮了！哎呦，举子们这回真害怕，大家议论纷纷，怎么办呢？能说下马投降等着挨刀吗？不投降，炮声一响，也全都成了炮灰了。这可怎么办？人们是乱作一团。就在这时候，单说胡大海这位大草包，要讲能耐不怎么样，坏道还不少。越到困难，越到危险的时候，老胡这个人越天真烂漫。他眼珠一转，计上心来，众人不要乱，哭什么怕什么？那炮也不顶个壁石，我说两句。胡大海说到这，把马往前一提，来到队伍的最前面，冲着赤法灵官白云托和这些援兵们把手一摆，等会儿点炮，我先说两句。白云托和满四海牙一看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是就见出了一个人跟半截的黑塔相仿，也骑了匹大青马，比比划划的。他们虽然是北蒙人，也精通汉语，听得挺明白。就见蛮子海牙往前一催马，对面什么人？你有何话讲？哈哈哈哈哈！什么人呢？肉人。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就是你刚说的那个反叛，安徽省乱石山的某家姓胡，叫胡大海呀！小子，你不要抓我们，因为在这呢，我就是要反对袁顺帝，要推倒这无道的昏君。你们别的招没了，又把个破炮摆出来了。来吧，你把炮口对准我的胸膛，看看你的大炮厉害还是老胡的肚子硬。你敢开炮往这儿打？胡大海这一喊，举子们议论纷纷，有的说他真不要命了，有的呢叫老胡也带动起来，也不怕死了，把赤法灵官白云托气的先说什么？你还比大炮厉害吗？今天我就不服这个劲儿，把排路相分，给我点炮！正在这么个时候，就见老胡把两只大手一摆，等一等！我说你等等，我还话没说完呢。赤法灵官当时把手擒住了，把眼一瞪，你还有何话讲？嘿嘿嘿嘿，小子，我没说嘛，怕我们就不来，来了就不怕，脑袋掉了完蛋了罢了，死而何惧呀？你拿炮唬谁呀？不过话我得说清楚，方才我不是讲吗？你把炮口对准我，随便放，你要能把我打动，算你能耐。不过有个小小的要求，我自幼受高人的传授，会摆一座阵，名字叫牦牛阵。你容等啊，我把这阵摆好了，
你随便放炮，你要能把我们打动，那算你真有能耐。不过你敢不敢？敢不敢跟姓胡子打赌，允许我把阵给摆好？把赤法灵官气得鼻子都要歪了。你就什么阵都是拿人摆的，你能对得过大炮吗？这家伙也犟，就上了拧劲儿，很蔑视的看了看胡大海。好，死在眼前还信口胡说八道，那你就摆一摆，本督我要开开眼界。哎，料等片刻。老胡说完了，一拨马回来了。武大爷到了他面前，二弟，你怎么胡说八道？哎，哥哥，腾一会儿是一会儿啊！我这要不白活半天，的炮早响了，咱们早归位了。那二弟，你打算怎么办呢？哎，小弟我有主意，您看见没？就这一门大炮，他纵然响了，能把咱都崩死吗？他不能都崩死吧？咱们也得剩下点，剩下的就是捡着的，就能冲过去。那么谁死谁不死，咱们脑子里得有数啊！能说胡了八都都死在这儿吗？小弟我有主意，您瞧好吧。这时候举子们都知道了，纷纷提马把老胡给围住。二爷，胡二爷，您看怎么救救我们呢？听说您会摆阵破炮。这个不是吹的，我受过高人的传授，会六字真言，只要我掐诀念咒，真言法语这一出来，他那炮就不管用了。你们乐意听我的吗？这叫有病乱投医。有的明明不信，万一碰大运要能活呢？很多人都抱着侥幸的心理，所以一致都提出要求。二爷您随便吧，听您调动。听我调动啊？还有这么个要求啊？兵不斩将不齐。你看咱们这么多的人，我要说话有人要不听，那怎么办呢？不听就宰了他，谁不听把他乱刃分尸。我大伙儿又异口同音，好吧，要大家都推举我，乐意我摆这个牦牛阵，那现在我可就摆了啊！哪个抗令不遵，当时大伙儿就把他置于死地。对，你就摆吧。胡大海会摆吗？胡说八道，他什么也不会，不过这叫腾时间。再看老胡把脸往下一沉，装的跟真事儿一样。大家听我的啊，你们俩过来。往人群里他一指，指的是谁呀？两家反王，南汉王陈友谅，台阳王方国珍。这两个人一看胡大海叫，赶紧提马过来了。二爷，牦牛阵嘛，就是牛啊，得有牛头、牛身子、牛尾巴、牛腿，五脏六腑都得有，咱得把它摆好了。我看你们两个人呢，当牛鸡就正合适。这啊，你在这边，你在这边，不行动。好了，你们几个过来。他把回州王左军地也给叫过来了。你是牛鼻子啊，你在这儿。你们俩过来。他又叫过徐州王李春来，你在这儿，你是牛嘴啊。咱这么说的，什么牛腿呀、牛身子和他这种穷白话，哪个人都得听他的调动。再看老胡全摆好了，有很多的人没地方。二爷，我们干什么？
你们呢？你们是五脏、心肝脾胃肾都在这儿啊！哎，我们呢？我们这么多人怎么办？还着什么急呀？你们这些人都是牛毛，牛毛没数，往里靠都挤着，都靠一块儿，或者人都听他的调动，呼都挤成了疙瘩了。最后老胡一摆手，我们乱石山的弟兄都是牛尾巴啊，在后头。你说胡大海损不损？把咱这哥几个摆到后头了，前面是一溜溜的人墙啊。老胡心想，大炮不想还则罢了，要想了崩，先把你们崩死，反正我们乱石山的弟兄是不能吃亏。有人还问呢，二爷，那我们都有地方了，您怎么办呢？哎，这不废话吗？光有牛了，没有赶牛的行吗？我是那赶牛的，大伙各按方位都站好，我们都站好了。好了，现在我就做法语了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28虚下天空。胡大海这里念法语，各位神仙显神通，加德回往前冲。橘子们把眼一闭，冲吧，看看究竟能破得了大炮，破不了。直奔着高坡狮子街就来了。单说赤法灵官白云陀，一看胡大海在这白活，把他气的，就吩咐当兵的把火绳准备好，都准备好了。赤法灵官一看橘子们冲上来了，他吩咐一声，来，点炮。再看火公司手拿火绳对准了药念，药念这一着，火花四外一分，援兵呼啦朝往两旁一闪，趴到地下，有的把嘴张开，把耳朵堵上了。就见这个药念引线，时间不大，着到炮里头去了。一眨眉眼的功夫，就听见惊天动地的一声，天崩地裂一般，大地都颤了3颤，两旁的民房都震倒了不少间呢。就见尘烟之后，胳膊大腿死尸是上天的上天，崩的四面八方是血水崩流。那时候那橘子们都崩死了吗？没有。这个事儿巧不巧？这叫无巧不成书。也不知什么缘故，可能是炮药砸多了，也不是怎么的。这大炮在前口没响，开了后门了。这后门这一开，整个都打到援兵这面来了。哎呀，援兵是死伤无数，橘子们一个受伤的没有。这叫打喷嚏闪了腰，寸劲儿。可是炮声这么一响不要紧，老胡妈呀一声扑通，在那马上就摔下去了。橘子们等了半天，等硝烟过去之后，把眼睁开四外看看，哥哥兄弟啊，没事儿。哎呦，这牦牛阵还真好使，二法官的法力还真大呀！哎呦，咱们可保住命了，快跑吧！有的有心呢，别，咱们走着找法官呢，看看胡二爷在哪呢。等人们发现胡大海的时候，一看老胡四海拉田躺在地下吐白沫呢，人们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纷纷下马把老胡扶起来，捶打前行做后背。半天老胡才明白过来，哎呀，
胡德海往左看看，往右看看，一愣，心说我这活着呢是死了。这些人满面陪笑。二法官，哎呀，您的法语真灵，大炮开了后门了，援兵死伤无数，这真是天神保佑，赶紧咱们快跑吧。胡德海这才听明白，哦，我胡说胡有理呀。有人还问法官，您躺地这干什么呢？你们懂得什么？接神容易送神难，你想想，人家这些神仙帮了咱的忙了，我不得说几句客气话送送吗？刚才我躺在地下，那是送神仙，您说他多能白话。有些人半信半疑，有的人还就真相信。武大爷一踢他，快起来上马跑吧。老胡这才不装蒜，飞身上马，手中擎着大铁枪，各位举子们一哄而散，直接冲过十字街，就开始跑开了。有的各奔西东，有的有心眼儿，叫这人多力量大，不能拆帮，都紧跟着乱石山的弟兄。咱们书说简短，就来到张义门。张义门是北地燕京一座城门呐，这门都有1尺多厚，两旁边用铁皮子包的，上头是碗大的菊花钉。如果把城门关上，这些人谁也走不了。可是城门呢没关，什么原因呢？原来这些守城门的军兵有个侥幸的想法，说举子们进了5颗场，又有地雷又有火炮，层层的埋伏，他们还能出得来吗？不用到张义门，早都死绝了。所以这城门没关闭。等荣等接着通知，告诉他们赶紧放千斤闸关城门，军兵们就知道不好，正手忙脚乱，还没等关门呢，举子们就赶到了，就展开了一场混战。很多举子夺路而出，就闯出张义门。在这里面还有一段书，叫常遇春力托千斤闸，仗着他人高马大，把千斤闸的闸板给拖住，举子们才侥幸脱逃。当然了，在争夺城门的时候，又死伤了无数的人呢。最后闯出去的也就在2000名左右。单说常六爷乱石山的弟兄，跟这些赶考的举子们骑撒战马，乱斗交还，一口气儿就跑到卢沟桥。等到了卢沟桥附近，一个个累的是盔歪甲卸，带狼抛松，人也乏了，马也乏了。人们只说这回可逃出龙牢来了，一点事儿都没了啊！错了，大家刚到了卢沟桥的桥头，猛然间就听见惊天动地的炮声，就见在桥头的两边伏兵四起，大旗飘摆，又被一支官兵拦住去路。到了现在，举子们是筋疲力尽，毫无抵抗能力了。大伙一看，完了，这回可活不了了。越走人越少，没想到袁达子在这还有埋伏，在这儿埋伏的还厉害，一共是1万精兵，3000步兵，是7000骑兵，一字长蛇阵型在这排着。为首的一员大将，就是元顺帝的驸马于丕国的殿下，名字叫阿林铁豹花。
这个阿林铁豹花是人高马大呀，头顶虎头盔，身挂黄金甲，外罩猩猩红的战袍，在手里边擎着一对人面赤铜锤。他这对锤还特殊，就好像人的俩脑袋一样，有鼻子有眼睛有嘴，底下安俩把。那锤柄都有3尺3长，压揽粗细，上面用金水走了10几遍，锃明瓦亮。这锤都出了号了，如果腰椅要足在300斤以上。阿林铁豹花这岁数不大，也就在24、25岁，这家血气方刚，面露凶相，手中把大锤一分，带领军兵把举子们给拦住。就见他把两柄锤往一起一碰，喂，赶考的反叛，站住！此路不通，你们过不去了。这些官兵也齐声呐喊，下马受缚，你们跑不了了，下马了。哎呀，举子们是心胆都切裂呀，打不了了。人们把眼光都集中到乱石山弟兄的身上。大爷、二爷、六爷、状元爷怎么办？到了现在就得说乱石山的弟兄能顶得住。再看常六爷把眼一瞪，双脚点蹬，马往前踢，来到阿林铁豹花的马前，把掌中枪一涮，对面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因何拦住我等的去路？阿林铁豹花上一眼下一眼，看看常遇春，一瞅常遇春帽插宫花，狮子披红，不用问，这就是武状元常遇春。他得着报告了，哎呀，心说话，你们真命大呀，都没死。该着我阿林铁豹花立手工一剑，你们要死在我的锤下，或者被我生擒活拿，当今天子必有重赏。阿林铁豹花想在这块，把嘴角往下一耷拉，要问我，乃鱼皮国的殿下阿林铁豹花呀，而往哪里走？